的话，我刚刚有提到，就是说那个上个礼拜这个范例啊，这个台北市的住宅窃盗点位资讯这个范例啊，如果我今天呢，假如不用，我们之前是用枢纽分析表做的嘛，可是如果今天呢，可能你不想用枢纽，或者是你想用别的方法的话，那当然呢，我们其实也可以用刚刚提到的那个方式，用康尼府也可以计算出历年来的那个窃盗的数量折线图，只是说呢，哈，相较之下有什么不一样？哈，那当然第一个啦，如果你不用，我们之前是直接先产生一个年的栏位，哈，然后呢再利用那个插入枢纽分析表来做。可是呢，如果你不这样做的话，你不用枢纽分析表，哈，其实另外一个方法，你可以怎么先产生一个新的工作表啊？这个工作表也许叫年好了，历年或者叫历年好了，OK 哈。但是你要怎么做了？我刚刚有提过了，其实你可以第一个，你可以把这个年这个栏位复制一下，贴到这边来。那贴上来的话呢，它会有个问题，比如你把它贴上它一定会有那个 IF 叫 reference 的错误，那你就把它改一下，改成只有贴上值，OK 好，把值贴过来。那统计的话，其实枢纽分析表到底帮你做了什么？第一个，它其实是帮你做移除重复。所以你可以从这边找到那个资料里面有一个叫移除重复的选项，意思就是说它只有留下什么？哎，有没有标题？有标题哈，它帮你留下什么？留下不重复的资料。哎，那你要记，那所以哦，我们不是，其实你把那个年拖大到列哦，其实它是帮你做移除重复。第二的话，它帮你计算笔数有没有？那笔数是怎么做的？其实我刚刚有跟各位讲，它其实是用 COUNTIF 来做的。那一样啊，如果你要统计那个笔数的话。当然，我们一样可以在底下用 COUNTIF 啊，最近使用过。那范围的话呢，如果用旧的方法是选资料里面的这个范围，但如果说你想要用刚刚提到的那个定义名称的话，一样嘛哈，你可以先把这边的年，先把它定义一个把它复制好了啊，底下叫 Control Shift 向下，这个范围叫做年好了，OK 哈。然后呢，你如果说要把它用 COUNTIF 来计算的话，那就是利用刚刚提到 COUNTIF，那范围的话呢，就给他跟他讲说哦，你帮我算一下哪一个呢？刚刚这个范围年里面哈，出现103的到底有几个？OK，你就选它一下，那你会发现它就算出来了一次。那底下的话呢，104、110，哎，这边都算出来。所以其实你会发现哦，我们枢纽分析表拉到那个值那个动作哈。其实它背后呢，基本上就是在帮你做 COUNTIF 了，哦，至于哪一个比较方便哦，其实当然如果算起来，以那个动作来看，当然枢纽分析表会简单太多。可是至于它怎么做的哦，你可能还是要稍微了解一下，OK。尤其是将来可能一种状况就是哦，你这个表哈，假如不希望它帮你列这些，可能你会有一些不要的。你要剔除，或者说你有一些其他的那个这个范围的话，那可能你想要比较有一点点弹性哦，那可能你就是用这个方法来做。那最后的话，当然你可以怎么把102、103啊，好不好？这个把它删掉。那之前我们其实是把它隐藏掉了啊。如果你要画图，之前我们是用枢纽分析图嘛哈，可是如果是在这边，你其实可以插入这边有个图表。那图表的话呢，你可以什么再去选那个所有图里面的折线图，做出来其实结果了哈，其实都基本上一样啊，OK 哈，所以我是觉得一个有点像是自动的，一个是手动的模式了。这个可能，如果有时间同学可以再自己试试看哈，就是利用那个，非这个枢纽分析表的方法，也一样可以统计出结果来，OK 哈。那刚刚的部分的话呢，我们就把这个最后的结果，如果今天希望哦，可以把它再变成那个两个按钮，一个按钮的话按下它，自动帮我把这个刚刚的结果又输出，那一个是清除，有没有？OK，那其实做法倒也蛮简单的。第一个应该还有印象吧？第一个的话呢，我希望可以帮我增加两个按钮，这两个按钮主要就是一个是清除。哎，那清除怎么样可以一次清四个栏位呢？然后按下这个按钮呢，一次可以填四个栏位。那做法跟各位讲，其实主要就是一个回圈加四行程式。那每一行程式的话，代表一个栏的输出。
做法的话呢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的话，第一个一样切到 Visual Basic。接下来的话呢，这个假设了，第一个当然我们就是，这两个 Sub， 那两个 Sub 的话，基本上我们先产生这个，我们先那如果我先把它移除掉，我们重来好了。一般习惯是这样哦。好，把它点开来。那我前面讲过，我是建议你可以把那个 Visual Basic 稍微缩小，浮在上面。那主要浮在上面的好处是，你可以看到后面那个 Excel 到底要做后续哪些动作哦，其实相对一目了然。那接下来程式写在模组里面，所以插入模组。那我们会需要第一个是清除哦，比如第一个是乐透彩清除。所以呢，我就先增加一个 Sub 哈，名称叫乐透彩清除 ，Enter 一下。好，头尾就有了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如果我今天要清除这个范围，那哪个范围呢？B、C、D、E 这四个栏位里面的资料的话，那它的列哦 ，OK， 所以 for 回圈基本上主要是在设定它哪个范围的列，所以呢，我们列的话呢，我们就打一个 for， 然后哪一列 for i 是列号等于第几列呢？第四列到43列 ，OK 哈。那这个43当然未来你如果觉得老师，那我可不可以不要打 43， 我想要向下追踪 ，Ctrl 向下的话，那也可以啦，因为目前总共号数是42号嘛，那应该不会变，所以如果不会变的范围那你基本上不需要追踪啦。可是如果你硬是要把它改的话，你还记得吧？之前我们写过啊，你可以用 range， 然后 A1 这个储存格 ，OK， 向下追踪的话就点 END。END 的话有点像 Ctrl 键 ，Ctrl 键，然后前刮弧一下 ，Ctrl 向下嘛，向下就 XL down 所以你可以用选的，然后后刮弧一下，就是 Ctrl+End 加 XL down 这个有点像 Ctrl 向下 ，Ctrl 向下之后呢，到底停在哪一列那你就把列的这个讯息带回来，就点弱的意思 ，OK， 所以这个整个实际上呢，虽然这个看起来是。等于是三个东西，但实际上它是一个连续动作。这个打错了 ，A1 有点像游标放在 A1， 然后 Ctrl 向下，停在哪一列的这个列号，把这个列号呢，帮我把它带回来的意思啊。这个前面有讲过了所以这个可能再讲，因为主要是这个蛮重要啊，可这还是有一些同学搞不太清楚，所以你会发现这个得到的结果就是43。当然未来如果你将来这个资料会增加或减少，它一样会变动所以这个写法比较是属于变动的写法然后 Enter 两下打一个 Next 记得有 For 就有 Next 这个可能要慢慢养成习惯有头就有尾，就像有 Sub 就一定要 End Sub 这个是一对的啦。然后在里面做什么帮我把这个范围里面的 B 栏跟 C 栏第一栏依然清掉的话，那你可以这样子帮我清除的话，其实就是丢空字串给他，那一个储存格在 I 列的 B 栏，然后给他怎么了？给他空的，空的话就两个双引号就可以了。OK 给他两个双引号，那底下其他 C、D、E 都做一样的事了，所以我的习惯是复制这一行，然后贴，然后分别改成什么？改成 C， 然后改成 D， 改成 E， 这样就 OK 了像我们基本上呢，就把这个范围给做完了。但你做完之后，我建议你现在不要直接执行它你执行它，你这个公式全部都不见了。那你后面要做输出公式你就没办法去复制这里面的公式了，你变成要重来了，那就麻烦了。所以我建议你先写完之后你不要急着执行。一执行它没办法还原那底下的话，乐透彩就是要把这四个公式怎么样放在这个双引号里面，所以呢，你可以拿这一段程式复制，直接贴到底下，那把清除两个字拿掉就好了。再来做一动作，就把这个公式复制到这里，这一个呢复制到这里，有没有？以此类推。那贴过来之后，有一个地方可能会变动，哪个地方？就是呢，往下一列呢，它这个 A2 会变 A3，A3 会变 A4， 所以呢，这个2的地方
要把它改成 i 就可以了。OK， 好，所以如果你不知道哪边要改 i 的话，其实你往下一个不就知道了？这个也这样 ，rank d 二嘛，哈，哎，d 二变 d 三，有没有？所以哦，这蛮清楚的，哈，改哪个地方？那改的方法很简单，第一个，游标放在 b 二里面，把公式选起来，复制，再按取消，因为你不取消的话呢，你没办法切到 Visual Basic。OK， 所以复制之后取消。再切到 Visual Basic 哈，把它贴到双引号里面，贴上就可以了。那我前面讲过了哈，如果里面假如有双引号，一定要变两个。那贴上的东西没有双引号，所以就不需要再加变成两个双引号。另外哈，为什么要定义名称？因为定义名称有个好处，就是它不会有双引号，所以定义名称我觉得还蛮 OK 的。那这个地方有一个什么二对不对哈？把它变成 i， 还记得？怎么把 i 加进来呢？哎，记得哦，有没有一个口诀的哈？双引号两个，移到中间 ，and 两个，再移到中间加一个 i 就可以了。然后把 and 前后加空白。那这个意思实际上就是说，在这一个原来的字串当中串接一个 i 的变数了。哦啊，至于原理原则，我想你多做几遍应该就熟悉了。那底下的102怎么做了？其实102我觉得蛮简单的，因为定义名称的关系，所以你可以把这个公式贴，然后改什么？对，改一改二就好了。这样应该，所以我觉得定义名称在这个地方哈，配合 VBA 哈，还蛮 OK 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可以少写很多程式，少改很多地方。OK， 而且呢，这个它的公式哈。也相对清爽很多，所以目前来看哈，这个定义名称应该是这个 z 大于 b， 有没有？现在很像 z 大于 b， OK 哈，所以相较之下啊，一定是有优点。至于它的缺点，就是说你要先做前置作业，先定义名称这个动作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就 b 二这个哈 ，b 二 c 二，那一样复制。然后贴到这边来，那一样啊，把那个二的地方改成 i 了。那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拿这个双引号到双引号哈，直接复制贴到二的地方盖过去，这样也是个方法，把二的地方呢盖过去，这样就少打了哦。不过呢，这边会有一个多一个 and 空的啦 ，and 空的实际上没有意义啦，所以这个可以删，但是你不删也不影响 ，and 空的其实什么事都没做。等于多了一个这个叙述啊，有点我自己是觉得很多余的，但是说真的不清也没关系。OK， 好，然后底下这边排名是 rank 等于 eq， 这边一样把它复制取消，然后贴过来。好，这样的话，哎，这个二的话也是一样，把它拿上面这个双引号到双引号复制一下，然后贴到这个 d 二的二盖过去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如果没有红字的话，恭喜你，你做完了。做完之后呢，就可以来试试看哦，执行，再执行，就 OK 了。那最后的话呢，请各位自行再产生两个按钮，有没有？这两个按钮做出来的话，那理论上按下它，就有了清除。哦，感觉应该，如果你以后的工作哦，每天就是按下按钮，自动报表就出现。再按一个按钮，图表就出现了。再按一个按钮，自动要做什么输出？按一个按钮，自动合并所有档案。哇，那每天，所以每天的工作了哈，他们就写程式，写完之后只要 debug， 那这个事情就解决了。不过你会发现啊，现在职场上越来越多人每天的工作就是做这些事，因为老板也希望说你比较有效率工作，不希望你每天都做土法炼钢。OK， 好，试一下啊，来，画面再还给各位哈。